非常简单的小甜点牛奶冻，你需要的原料只有这4样。首先，拿出你准备的一纸盒牛奶，任何牌子的牛奶都是可以的。倒出100毫升的牛奶放在一边，为之后加入的原料们留点摇晃的位置。接着，我们先取出500毫升的牛奶，往里面加入4勺白糖以及20克的吉利丁粉。搅匀之后，放进微波炉高火2分半钟，让牛奶变温就好。取出温牛奶后，再加入4勺炼乳，再给它搅匀。如果你想吃抹茶味的牛奶冻，可以在这个时候加入抹茶粉；想吃巧克力味的牛奶冻，可以加入可可粉。你甚至可以加入咖啡粉、阿华田粉、奶茶粉。螺蛳粉。取出之前的牛奶盒，把这500毫升的牛奶再给它倒回去。把封口密封住后，摇到太阳下山，就可以放进冰箱冷藏间啦。拿出一个看得到岁月痕迹却依旧颜值在线的菜板，拿出牛奶盒，把自己亲手给它上的枷锁们通通都摘掉，再拿一把鲜红的厨房专用剪刀把牛奶盒剪开，一定要是鲜红的大剪刀哦！不要问我为什么，听我的，听我的。然后你就可以温柔地把牛奶冻慢慢地抖出来。你如果不3连的话，我就捶他的白嫖小白脸。其实很多 UP 都做过牛奶冻，我也只是换了个容器而已。但是这款牛奶冻真的非常简单快手，而且好吃，希望你们可以喜欢。